书下，快看热搜！工作结束，正昏昏欲睡的我瞬间清醒。井号贺知书下井号，我和顶流影帝的名字并排挂在热搜第一位，旁边还有一个深红色的豹字。看了直播回放，主持人问贺知上一段感情为什么分手，没有人觉得他会回答，因为贺知是圈里出了名的无可奉告哥，问就是无可奉告。可谁能想到呢？他不仅回答了，还说得很详细。他觉得我太粘人，没事业心，对吧？书下，场上的其他嘉宾，包括主持人自己都懵了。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，粉丝也炸锅了。失踪人口一出现就爆自己的大瓜。书下谁呀？糊糊一个，演过《后妈升职记》，难怪我不知道，这烂片谁看啊？长得一般啊，也配和贺知谈恋爱？还敢嫌贺知没事业心？贺知奖已经拿满了，他也配？也不看看自己什么东西。我的广场已经被屠，各平台的私信都是99加状态。书下和贺知是校友，共同好友不少。入行之前上过最美校花榜，这几年好像一直是单身。但他5年前消失了一段时间，随之而来的是对我私生活的各种考古挖料。书下，不能这么挖下去，再挖下去，呵呵，再挖下去，我未婚生子的事情就会被发现，我儿子书贺就会被人恶意曝光。因为太糊了，平时根本不需要公关，团队的公关水平跟不上，线下一群人抱头犯愁。不如我们说是重名。贺影帝说的书下另有其人，只能就这么办了。但还没编辑完发出去，贺影帝深夜上线，激情开麦，成功锤死我。你们骂他干嘛？都是我自愿的，然后我被骂得更惨了。有什么办法呢？只能更加小心，好好保护书贺了。书贺小朋友线下睡得正香，从某些角度看，和他爸爸小时候长得一模一样，但比他爸可爱多了。那个人太烦了。书下，你还有这么死忠的粉丝啊？昨晚杀疯了。经纪人把手机拿给我看，有个叫为爱叔叔的账号，一整晚疯狂黑贺知，为我叫不平。贺知都8岁了，还在学校尿裤子，前一秒伸展运动，后一秒呜呜呜，老师我尿裤子了。你们以为贺知不想上戏剧学院吗？是他根本没考上。贺知哪好啊？书下怎么就配不上他了？这下好了，热搜上又多了条跟我相关的词条。出门工作，在酒店门口被围得水泄不通。书下，贺知说的是你吗？你真的跟贺知谈过吗？真像贺知说的那样，因为嫌弃他没有事业心而分手吗？你觉得自己配吗？没想到我一个5、6线的透明演员也能有这样的待遇。他们恨不得把镜头对我嘴里，眼镜都给我挤掉了。贺知，是贺知，他怎么来了？周围的人群更加躁动了，镜头纷纷转向贺知。贺知戴个墨镜，冷着脸，让保安开道，径直走到我面前，把我拽走。他送我去了休息室。叔叔，你认错人了。叔叔，我不是故意说的，我没控制住。贺知，我说你认错人了，我声音提高了8度，不这样他是油盐不进啊。你凶我，可能是有点凶了。不是，我没等我说完，他成功堵上我的嘴。你凶我了，你是不是还没忘了我？凶他等于爱他，贺知的逻辑还是一如既往的溜。贺知，可以进来吗？该化妆了。贺知团队的人敲了敲门说，是该化妆了，男明星顶着这么大个黑眼圈。我先走了，谢谢你。说完又觉得不该谢，还不都怪他。叔叔，我一会去找你。他还真的来找我了，放着豪华版，休息室不用，来跟我凑一件。给工作人员整纳闷了，说他是耍大牌吧，可他又是自降档次，1、2线艺人用的都是好的，我们这种半吊子艺人2人凑一间，中间是隔断，看起来是2间单独的，但隔音极其差。贺知在房间里说的话，我听得一清二楚。你说书下是不是还惦记着我？他语气和以前一模一样，尽管故意装出疏离感，但还是那么熟悉我。影帝感情都是这么丰富的吗？真不知道贺知看上他什么，年纪又大，不红又爱蹭，当红女星朱涵出现在我休息室门外。我知道他是在对我，我反问道，我蹭你了？蹭你哪了？你指给我看看。他撇了撇嘴，走了，去找贺知了。贺知哥，我团队这边的意思呢，是我们2个炒 CP， 这对于我们来说是共赢的，不至于让你被那个叫书下的缠住。当然了，你要是觉得可以，我们也可以假戏真做，我还挺喜欢你的，话越说越嗲，声带都要夹断了。是什么让你觉得你比书下好？贺知说。与此同时，网上爆出了贺知和朱涵的一组照片，配文疑似恋情曝光，显而易见是朱涵设计的，照片是才拍的，是一组错位图，看上去是他和贺知正抱在一起。全网又炸了锅，有吃瓜的，也有磕 CP 的，和对待我的态度全然不同。朱涵很是得意，路过我的时候还挑了挑下巴，一副小人得志的样子。我毫不犹豫地回了他一个白眼。
贺影帝这是怎么了？在线打假呀？经纪人把手机拿给我看，贺知发了简单粗暴的3个字：少造谣。配图是另一个角度拍摄的照片，证明了他们并不是在拥抱，二人中间分明还隔着1米远。好家伙，我割成内鱼活人了！有嘴他真用，炒作精少来沾边哈！朱涵在一边气得跺脚。上台时，我穿着礼服从他面前走过，他伸脚踩住了我的裙摆，我一手捂住胸口，一手用力一拽，啊！朱涵尖叫一声，重重摔在地上，险些走光。就这力气还来找茬呢？生怕他下一秒大喊：“属下你推我！”我装作踉跄一下，不经意地说：“谁踩我裙子了？”担心恶人先告状，那就要比恶人更快一步。贺知从不远处跑来，蹲下帮我整理裙子。裙摆太长了，确实容易被人故意踩到。说出故意这2个字的时候，贺知瞥了朱涵一眼。朱涵心虚了，去换一件吧。贺知对我说：“我没带多余的，我那里有，觉得很适合你，带来送你的。”旁边的朱涵开了口：“贺知哥，我的裙子破了。”贺知不理，扶我去了休息室。换完裙子回座位，再次与朱涵擦肩而过。他说：“你一个生了孩子的女人，穿什么都遮不住身上那股子破败。”我回怼：“你是石头缝里蹦出来的。”没有妈妈。当晚，我未婚生子的消息在全网炸开。是的，我有一个孩子，我承认了。孩子的父亲是圈外人，已分手，这点我说谎了。我回应后的第一时间，贺知就到了我家。他发疯般地问我：“属下，你真的不要我了？还是以前那个哭包？你说我粘人，没事业心，我都改了呀。我努力了5年，想变成你喜欢的样子，再站到你面前，可你竟然早就不要我了。”贺知越说越急，哽咽起来：“属下，你怎么这样啊？”他的教养不允许他说出难听的话。贺知家境很好，童星出道，年少成名，27岁就已经把各类奖项全拿过一遍，很多圈内前辈都称赞他是天生的演员，无论做人做事，各方面都无可挑剔。可能我是他出道至今唯一的黑料吧。他哭了好久，跟分手那天一样，最后失魂落魄地走了。只是分手那天他走后5年都没出现过，而这一次，属下开门，是我要做你孩子的爸爸。昨晚哭着离开的人，第2天一早不到6点钟就来了。叔叔，我可以帮你送孩子上学，你可拉倒吧。你送孩子，那幼儿园门口还不得堵死。叔叔，你需要做什么，我都可以帮你做。你很闲吗？贺知立马掏出手机，对着屏幕一通输出。好，今天必须通告跑满。然后又转脸对我说：“当然不是了，我现在很有事业心的，也不粘人了。你有事跟我说一声就行，我去工作了，你快回去再睡会。”贺知工作很敬业，没事业心是我分手时胡说的。他进了组，很久没出现，再联络是因为剧组需要一个小演员来演他小时候。他问我能不能让舒赫来演，我果断拒绝。叔叔，我要当舒赫的爸爸，我觉得我跟舒赫非常有缘分，他跟我长得还挺像的，演我小时候最合适了。他这话说得我心虚，小男孩不都长这样吗？我敷衍道：“你就带他来玩玩吧，我都2个月没见你了。”说着说着，他还委屈上了。不行，没得商量。那我杀青了，回去找你。我以为怎么也得2个月他才能杀青，结果1个月就回来了。从剧组回来，直接来了我家，刘海耷拉着，顺毛小狗的样子，一开口却炸了毛。叔下，你不是说先考虑我的吗？他是谁？我不解。他掏出手机对到我面前给我看。前几天我弟被拍到从我家出来，没想到我们这种5、6、7、8线艺人都能被偷拍了。他不适合你。贺知双手抱在胸前，一脸傲娇地说。为什么？太年轻了。那我适合什么样的？我故意问道。我这样，不粘人，有事业心的。这几个字是刻进他 DNA 里了吗？沉默片刻，他眼神软了下来，满脸委屈地说道：“叔叔，我都2天没睡觉了，还受伤了。你看。”他指了指自己的腿，有一道很大的口子，还到处都是淤青。他从不用替身，在剧组也从不喊累喊苦，却只会对着我袒露伤口。我去拿药箱，他配合地坐好，等我帮他处理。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剧组进度这么赶吗？听说贺知腰伤复发，还去了医院，导演要他休息，他也不听，用替身也不行，坚持自己上，按照原进度来拍。还不是因为太想见你了，卖可怜的顺毛小狗。我又怎么会不心疼呢？妈妈，你在跟这个叔叔谈恋爱吗？身后传来舒赫的小奶音。咦，这个叔叔怎么还哭鼻子啊？说完，舒赫走近了，拍拍贺知的头。你是大孩子了，要坚强。贺知当场石化，被一个4岁小儿嫌弃哭鼻子。噗，我是真没忍住。你就是舒赫吧？叫爸爸。舒赫2只大眼睛忽闪忽闪地看着他，竟然真叫了爸爸。我没有爸爸，但是我觉得你人应该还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妈妈很喜欢你。叔叔，我以前见过你，在纸上紧急捂嘴。紧急捂嘴。舒赫，该睡午觉了。妈妈，我才睡醒。
再睡会，晚上带你吃好吃的。舒赫思考片刻，好吧，午安爸爸，午安儿子。好一个父慈子孝。书下，快看热搜，经纪人打来电话，每次这样都没好事。果不其然，网传我被提名最佳女配，有个瓜主出来爆料我有金主。书下，金主。书下，贺知2个词条挂在热搜前2位，这次是我带贺知上热搜了。孩子就是金主的吧？生了孩子上位没成功呗？给金主爸爸生男宝就拿个最佳女配提名，真廉价。贺知在一边已经气到捶沙发了，他抱着手机狂按屏幕。贺知，你们凭什么这么说书下呀？你们了解他吗？张嘴就来，还金主爸爸，你有本事告诉我你是谁，咱们正面硬刚，躲在后面造谣，真把自己当缩头乌龟呢。家人们，有没有觉得这个发疯的语气似曾相识？贺知这条不会是唯爱叔叔发的吧？贺知等于唯爱叔叔。贺知电话响起，那头的经纪人狂吼：贺知，你忘记切号了。掉马事件后，我和贺知竟然也有了 CP 粉。贺知直接摆烂了，用大号光明正大逛 CP 社区，直接不装了。CP 粉想看争主合体发糖，最好是综艺。贺知安排一档综艺邀约发到了我这里，我是一口拒绝的，因为有贺知，他自带话题，跟他遇上，少不了又要被挂上热搜。贺知一有空就来我这儿软磨硬泡，还串通舒赫一起来坑我，给了他一个眼神警告，我以为他放弃了，事实证明是我轻敌了。书下，这个节目我替你接了。贺影帝团队的人就像甩不掉的牛皮糖一样，跟了我整整7天，上个厕所都跟，居然声东击西。算了，上就上吧，反正就是个打磨演技的节目。可去了才知道，这分明是贺知专门给我挖的坑。节目是一档表演类真人秀，共有8位艺人，4男4女，朱涵也在其中。节目录制当天，我早早就到了现场，以前基本没参加过什么综艺，还有点紧张。哟，没想到在这还能见到孩子他妈呢，不会是求贺知让你来的吧？你以为靠上贺知就能飞升跟我们一样了？就知道朱涵肯定管不住自己的嘴。我环顾四周，装作在找什么东西，对经纪人说：谁在说话？你听见了吗？你快抬起脚看看，是不是被踩地里了？朱涵一向喜欢看人下菜碟，逮人就拉踩。听到我的话，他气得跳脚，大吼大叫。化妆师呢？还不快点给我化妆，都给我过来，不许给他化。朱涵把我的化妆师给叫走了，还给化妆师下了指令，我必须是全场最显眼的那个，女艺人中就她最大牌，还难相处，其他人只能吃她的哑巴亏。经纪人问我：书下，没化妆师怎么办啊？再不化妆就来不及了，自己简单画画吧。他想出风头，让他出就是了。节目快要开始录制了，贺知才完成上一个工作，匆匆赶来。一见贺知出现，朱涵立即迎了上去：贺知哥，我今天怎么样？好看吗？这个妆我可是花了3个小时。没等朱涵说完，贺知绕过他，径直走到我面前说：叔叔，你真好看。事实上我还真得感谢朱涵，在他的衬托下，我的妆容非常清爽，还出了圈。书下的清水妆真好看，真不知道为什么说书下丑，这张脸能叫丑？朱涵有点用力过猛了吧，眼睛都长在贺知身上去了。节目录制开始，导演要大家抽签分组。宣布抽签规则前，朱涵给了贺知一个 wink， 说：贺知哥，我们一组吧。贺知不，还得是我贺哥，从不拖泥带水。炒作精退，规则是2人一组，女生先抽签，抽到的男生同意即匹配成功。我边走边纳闷，女生好像不能不同意，而且抽签1个箱子就可以了，怎么还每人1个？抽重复了怎么办？导演，书下，这个是你的，函给指定了。我将手伸进箱子，拿出一张纸条，打开一看，果然是贺知。导演，贺知，你愿意和书下成为一组吗？贺知，我愿意。此时此刻 CP 粉狂欢，而朱涵已经快气死了。你看他那不值钱的样。贺知，你愿意和书下成为夫妻吗？这剧本还能再明显一点吗？我看向贺知，他冲我挑了挑眉。举报贺知带资进组。在其他女嘉宾抽签的时候，我偷偷的又从箱子里拿出2个纸条，全都是贺知。贺知耶。导演，第1个环节，选择想要表演的剧目，分别是慢慢吻、热恋、告白、恶作剧，光听就已经满眼粉色泡泡了。贺知凑在我耳边问我选哪个，我偏过头对他说：恶作剧吧，看着没那么直白。哟，小两口说悄悄话呢。什么话是我们尊贵的 VIP 不能听的？导演，我们的比赛叫做贴贴运气球，先将气球运送到终点的获得优先选择权。贺知满眼兴奋，我们需要用身体夹住气球来运送，不能用手碰。每次气球掉落，我们撞在一起，观众席都一片惊呼，线上的 CP 粉也不例外。随200，记朱涵账上。你行不行啊，贺知？再报紧点。贺知，你能不能认真一点？这已经是我们第18次失败了，报了18次了还不够。叔叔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装，再给我装。
我那么努力，后槽牙都快要碎了。最后，喜提最不想要的慢慢吻，慢慢吻，细如其名，就是慢慢亲上去。两位主人公阔别5年再次相遇，难以抑制对彼此的思念，情动时刻慢慢吻上去，很难相信这不是某人私人定制的。贺知，你怎么还夹带私货呀？哈哈哈哈，他超爱。贺知就要跟老婆亲亲，拍戏已经7、8年了，也不是第一次拍吻戏，可拍跟贺知慢慢凑近吻在一起这段的时候，我紧张到不行。导演，我觉得我刚刚发挥的不是很好，可以再来一次吗？导演和摄像面面相觑，他们也没想到，贺知是圈内出了名的一条过，居然拍这么简单的吻戏片段，NG 了64次，还都是他要求的，每次都说发挥不好。不是，这还能怎么发挥呀？我用手比了个1，示意他最后一次。他突然低头凑过来，贴在我耳边说：“好，都听你的。”伴随着轰隆一声，我的大脑瞬间宕机了。我心虚地环顾四周，大家都在忙事情，没有人看我们。还好，松了一口气。可谁能想到，这65次 kiss 镜头，包括花絮，全部播了出去，还贴心地打包成了合集，每个亲密接触瞬间都做了标记。我紧急叮嘱弟弟和经纪人，不要让舒赫看这期节目，少儿不宜，少儿不宜呀！这期节目创下了全网热度新高，一期节目下来，这个世界上多了500万我和贺知的 CP 粉。你看他亲得多投入，没有演技，全是感情。救命啊！这还是我那个眼比天高的演技天才哥吗？这纯是丁气狂魔吧？贺知，你小子是真爱呀！他们磕疯了。当然也有很多人发小作文骂我，主要是攻击我生过孩子。评论2极分化，孩子都生了，还装什么害羞呢？这姐真装。贺知是有多想不开呀？看上个隐喻妇女，还赶着给人当后爹。VS 有孩子怎么了？漂亮姐姐还不能谈恋爱了？你怎么知道这孩子不是咱们贺知的呢？有一场全体参与的戏，需要吊威亚，我很期待。差点就以为这是个恋综了，还好。我们进到棚里，穿戴好装备。朱涵穿过人群，挤到贺知前面。贺知哥，我不太会发力，你可以教我吗？下一秒，贺知双手环住我的胳膊。叔叔，害怕，我不会。大哥你是谁？你是打戏天才？不会。朱涵再一次吃瘪，见状努了努嘴，换了个话题。贺知哥，刚刚你选的是哪个片段？第4个吗？第3个。第3个。贺知哥，不接武侠类不是你的原则吗？贺知演武侠剧出身，一开始拍了很多同类型的，觉得太同质化，所以对外称不想再尝试这个类型了。叔叔喜欢这段，贺知答道。朱涵语塞，愤愤离去。呦，什么原则？哪有老婆重要？这小子精着呢，满脑子都是跟老婆贴。好吧，我收回之前的话，这就是披着演戏真人秀皮的恋综。在一整天的亲密接触之后，导演甚至还贴心地安排了煽情环节。我们一群人在户外围着篝火，放着平静伤感的音乐，各自讲述自己的故事，气氛正好。导演组发布了定制话题，如果可以对一个人说真心话，你想对谁说？说些什么？大家都被氛围感染，沉默着思考自己想说的话，想着的人。贺知，你先来吧，导演 Q 道。贺知轻轻靠着椅背，看着面前的篝火，轻声说道：“我想跟那个一直支持我的人说，如果不是你，可能我在20岁那年就放弃演戏这条路了。我知道你希望我能做自己喜欢的事，希望我能更好、更快乐。所以这5年来，我把自己扎进戏里，事业搞了，奖也都拿了。我一直在找合适的时机告诉你，我觉得变得更好，我已经做到了，但快乐还差很多。”他说他不快乐。听到贺知的话，我出了神。5年前分开的时候，是我无可奈何，也是我自私的替他做了选择。书下，到你了。我回过神，缓缓开口。我想对他说，你做得很好，贺知，你做得很好。结束了这一趴，我们又去录衍生直播，大家聚在一起玩游戏。我输了，要回答一个问题。朱涵故意问我，你孩子的爸爸是谁？必须回答，不回答死全家。听到这句话，全场黑脸。我也倒吸一口凉气，这话实在太恶毒了。直播间的粉丝也炸了个下头啊！死全家这话他都能说得出来。不过还真好奇孩子的爹是谁。贺知示意导演终止直播，导演也愣了。朱涵，你什么意思？为什么3番5次的针对书夏？贺知语气很凶。贺知居然发火了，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见。护妻狂魔做得好。我想了想，还是站起来回答了。贺知愣住了，以为我是在叫他。我又重复一遍，贺知，孩子是贺知的。贺知，你小子是真不知道啊，这么大一张震惊脸。贺知，你自己的孩子你竟然不知道，磕到真的了。看来嫂子当年是带球跑啊。贺知反应过来后，拉着我钻进一间狭小的休息室。我的？什么你的？我装傻。我是舒赫的爸爸。你不是一直说你是他爸吗？粘人小狗贺知上线，疯狂往我身上蹭。
他问：这次不会再丢下我了吧？我和贺知相识于中学，考上了同一所大学后才熟悉起来。天才童星贺知在高考前陷入迷茫，他不知道自己是否还要继续从事演艺行业。结果最后，我们2个人都进了圈子。在一起的4年，贺知从不刻意遮掩我们的关系，倒是我总是小心翼翼。贺知说他只想踏踏实实当一个演员，不喜欢炒作立人设。天才童星和我本不该在同一世界，可他炙热赤诚的爱意给足了我勇气，但我还是放弃了。5年前，刚刚大学毕业的我被告知母亲生病，需要巨额医药费，没有其他家人，只有一个在读高中的同母异父的弟弟。无力感铺天卷地而来，残酷的现实只允许我有一个念想：赚钱。我辜负了贺知，没有任何预兆地跟他说了分手。分手那晚，他红着眼问我：叔叔，是不是我哪里做得不好，让你生气了？你太粘人了，没有事业心。我没想到一句随意说出来的话，竟让他记了5年。我们分开半年后，我才知道我怀孕了。那时刚处理完母亲的后事，因为经常昼夜颠倒，生理期通常是乱的，以为只是过劳肥。那时候宝宝月份已经太大了，引产伤身体，我也实在不忍心，毕竟是贺知的孩子。舒贺未出生时，我常常想他会不会长得跟贺知很像。自分手那天离开后，贺知5年都没再出现，除了工作也鲜少有消息报道。他用5年时间让自己成了大满贯影帝，我知道他心里有气，想向我证明。因为分手时我说的那句没事业心，在那场直播中听到他说我的名字，我的第一反应是他居然还愿意提起我。记挂了5年的人，他又出现了。在贺知拉着我走开后，直播就终止了，网上已经炸了锅。贺知团队那边也是，这显然是一件他们都没想到的事。电话一个接一个，贺知索性关掉了手机，迫不及待地拉我回了家。推开家门，跟我弟弟打了个照面。姐夫。贺知逐渐在一声声姐夫中迷失自我。我去厨房切了点水果，出来看见贺知抱着弟弟痛哭。见我过来，弟弟为我让出位置，贺知换了方向扑到我怀里。叔叔，你应该告诉我的，在你最难受的时候，我却不在。他因为心疼我哭了。我拍着他的背，轻声安慰。舒贺不知道什么时候出来了，在背后老气横秋地说：哎，怎么又哭了？怀里的某人又被4岁小孩嘲笑了。爸爸，你为什么要叫妈妈叔叔啊？好难听。大人的事小孩少管，不然不带你吃酒酿圆子了。某人总算扳回一次。叔叔，明天你去哪？明天下午有个关爱儿童的公益活动，我要去一下。那我上午工作结束就去找你，给你当助理。没事业心是胡说的，但粘人是真的。我在后台休息，刷到了贺知的视频。他在一早的活动上碰到了弟弟，贺知跟弟弟打招呼，弟弟下意识地叫声姐夫，然后贺知笑得嘴都合不拢了。网友在视频底下纷纷艾特我的嫂子，你快看你这个不值钱的老公。贺知等于行走的恋爱脑，还有夸弟弟帅的。嫂子，咱弟弟今年多大？可曾婚配啊？姐姐，你可以把我失散多年的老公介绍给我吗？楼上的那是我老公。网友的评论就是我的快乐源泉，我准备截图发给贺知和弟弟看看。朱涵推门进来了，后面还跟了5、6个举着摄像机的人。叔夏，我向你道歉，那天说的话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没有恶意，请你原谅我，道歉就道歉，还要几个镜头一起记录，然后剪个纪录片，只放出对自己有利的片段，这很难评。叔夏姐，之前都是妹妹不对，求你原谅我吧。说着弯下腰给了我一个90度的鞠躬。怎么想让我跟你演一出世纪大和好？5个镜头对准了我。叔夏姐，你不原谅我，我就不起来，这不是道德绑架吗？你举着摄像机，我就得陪你演。那你就这样吧，我说。你腰好，你就弯着呗。这么热闹啊！见贺知进来，朱涵立马起了身，表情更委屈了，眼角还含着泪。贺知哥，那天是我口无遮拦了，希望你和叔夏姐姐不要怪我。说完又假模假式的鞠了个躬。直播时他说的话被网友拿出来反复鞭笞，又有圈内人站出来爆出他耍大牌的事，他多年营造出的元气甜美形象一落千丈。只能说圈内人苦朱涵久矣。我特别能理解你，要是哪天我也口无遮拦说出点不好听的，你肯定也不会介意吧？这话简直是茶学精髓，西湖龙井都没贺知茶。贺知停顿下继续说，不过呢，我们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。朱涵面露喜色，仿佛看到了希望，不过随之又破灭了。我们应该上门求你道歉才对，不该让你亲自跑一趟，还带这么专业的摄像团队，张导见了都得直呼内行。朱涵的脸色一会青一会白。贺知指了指旁边几个摄像机，出了门最好都删了，别乱剪也别乱炒作，都在一个圈子里，好自为之。贺知是怎么做到又茶又刚的？朱涵吃了一肚子瘪，回去后发了4000字长文道歉忏悔。过了几天，贺知出发去国外走红毯了。经纪人问我，你跟贺知是什么关系啊？还不结婚？他没提这事，正聊着，我手机收到了一条短信，
对方说是贺知的妈妈，约我见一面。最近有人爆料贺知有个青梅竹马，是他们家世交的孙女，某个集团的继承人。贺知妈妈一直把她当儿媳妇，这个时间联系你，该不会是让你离开贺知吧？那他是不是还应该用几个亿疯狂砸我？有可能。你看的肥皂剧还真不少。那要是真让你离开贺知怎么办？那就要看贺知了，我不强求，我一个人带着舒赫也能过得很好。按照约定的时间地点，我见到了贺知的妈妈，很年轻，很漂亮，难怪贺知这么好看。舒夏，阿姨你好。然后见她拿起包，随便翻了翻，从里面掏出一张支票。我倒吸一口凉气，该不会真让经纪人猜对了吧？支票券里的狗血大戏，这是聘礼。贺知那份他自己给，这份是我和贺知爸爸的心意，你一定要收下。事情转变太快，我一时不知所措起来。见我扭捏犹豫，贺知妈妈直接拿起支票塞进了我的口袋。关于未来婆婆是霸道总裁这件事，我和贺知妈妈刚见过面，网上就爆出消息称，贺知母亲对舒夏非常不满意，双方当街爆发争吵，附上我们2人在街边道别的照片。真是开篇一张图，内容全靠编。这年头的狗仔娱记和营销号实在太无良了。一个新注册的账号贺知妈妈123上线发文，少造谣，依然是这简洁有力的3个字，还附上了我们当天拍的合照。和妈妈亲自打假辟谣，好宠好宠。熟悉的3个字，这是他们家祖传的霸气吗？哈哈哈哈！妈妈，贺知和舒夏什么时候结婚啊？结婚我也想知道。快点，我们该出发了。贺知回来了吗？她已经去现场了。金 X 奖最佳女配的提名里有我受邀去参加颁奖典礼。我坐在第4排，贺知坐在第1排。颁发最佳女配角的奖项时，我第一次在大屏幕上看到我自己。得到这样的肯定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我从没想过台上2位颁奖老师会念出我的名字，最佳女配角的获奖者是舒夏，也从没想过贺知会绕过半个会场把我抱起来，然后在众人的注视下牵着我的手将我送上领奖台。我在台上笑，他在台下哭。我说着并未事先准备好的获奖感言，看着坐在第1排的贺知疯狂擦眼泪。哭包小狗哭得太凶，以至于自己作为最佳男主角上台领奖时，眼睛肿成了悲伤蛙。非常感谢组委会能给我这个奖，这是对我演艺事业莫大的肯定。然后贺知吸了2下鼻涕，成功把全场人逗笑。我可以占用大家几分钟时间吗？台下的各位前辈朋友都非常给面子，异口同声地说可以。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个人，我18岁认识他，22岁时分开，在分开的5年时间里，我没有一天不挂念着他。他很优秀，他很热爱他的事业，做事情非常认真，他也很坚强，遇到事情永远会主动扛。我相信未来一定会有更多人看到他的优秀，认可他，喜欢他。但我希望未来他可以不用这么坚强，希望他可以再多依赖我一些。看到他硬撑的样子，我真的很心疼。听着贺知哽咽着说完这些话，我早已泪流满面。我们结婚吧，舒夏。番外，在一个平常的午后，舒赫宝宝屁颠屁颠地跑到客厅，爸爸妈妈又在想你了。贺知，我不就在这吗？舒赫宝宝牵着贺知来到书房，指了指我手里的画。5年来，我画了很多张贺知，都拍下来发到了网上，慢慢的竟然成了圈里的画手太太。你是画手之贺，叔叔，你居然一直在偷偷画我，怎么能叫偷偷呢？舒赫宝宝在一旁昂起小脑袋，一脸傲娇。你看，我就说我在纸上见过你吧。妈妈一有空就会画，她一定很想你。晚安。